远方的家江河万里行摄制组行走鸭绿江，峡谷深处，看江边人如何成功驯化冷水鱼之王，体验打葱塔，感受森林野趣，一把把给塞在嘴里面去。鸭绿江漂流，赏两岸风光，听木把头讲鸭绿江故事。远方的家百集系列特别节目《江河万里行》第162集《鸭绿江森林中的长白》正在播出。雪山草地，新年一如既往。万顷高山大海，依旧柔情万丈。多少代亲信，养育华夏儿女。几万年激荡，伸展东方脊梁。我看见春江摇动，月流淌，渔翁的撑杆吊着太阳。我听见滨河披着婚纱歌唱，情歌里藏着待嫁新娘。不要问我为何漂泊异乡，有水的地方是家的方向。不要问我到过多少地方，沿着河走，就是走在故乡。不要问我为何漂泊异乡，遥远的乡愁留在涛声波光。不要问我走过多少地方，每一朵浪花都是梦想飞扬。摄制组行走鸭绿江源第一线，长白朝鲜族自治县。我们沿鸭绿江顺江而下，来到鸭绿江支流八道沟河。嘿嘿嘿，我们那个开车在上面就看见你在这儿跟寻宝一样，你是在找什么？是找石头吗？找鱼。找鱼？这个石头里面怎么会有鱼呢？那么下的粮的嘛。哦，在这个刘强家住在岸边，他口中的鱼粮听起来有些特别。这个是您放这儿的吗？对。哦，这个是您放这儿的呀？晚上下上，早上起出来。哦，哎呀，我看见那个里面啊有那么几条小鱼，就是您那个逮住的是吗？对。啊，这个太逗了！这个地方来了个小坝，就所有的那个小鱼自然的就落在这个筛子里面了，这个倒挺好的哈。我觉得它像小泥鳅一样。不是，这叫米的沟的。米的沟了。它跟泥鳅还不一样。它就这么大呀？冷水鱼基本上这么大了。我们感觉鸭绿江上游不仅打鱼的方式特别，就连鱼的名字也有点奇怪。鸭绿江里有100多种鱼，当地人按照祖先传下来的经验辨认不同的鱼。由于这里水质好，鱼类资源丰富，当地村民农闲时会来捕鱼，每天收获不多，却是生活中的一种乐趣。有的时候能抓个2、3斤、3、4斤。那您家是天天吃鱼吗？基本上吧。还是说吃不完的也卖掉？也卖。哦，这个冷水鱼在市场上多少钱一斤啊？大概是30多块钱。30多块钱。捕鱼不过是一种爱好，在山上放养林蛙才是当地人主要的收入来源。此时突然下起了小雨。这个季节的雨天，正是林蛙下河冬眠的时候。如果我们运气好，说不定能在河里找到林蛙。来，我看，哦，真的有一个，哎，这个是，哎呀，
这是当年的。这是公的还是母的？这红色的。母的。应该怎么看公母啊？那个公的，这个爪有一个，也就这个位置，是有一块黑的，这没有的就是母的。它怎么这样？手都是这样敞开的。哎呀，特可爱！摄像师王景义的老家就在长白山脚下，对林蛙的习性很熟悉，有模有样的客串起了向导的角色。其实我们都知道，那个林蛙是林蛙油特别的珍贵嘛，但是林蛙油是不是只有母蛤蟆你们才有？这地方就鼓了，是鼓起来了，然后感觉里面是透明白白的哈。大的有这么大的，像小盆似的。那都4、5年的。那种包出来的油特别好。哦，真的特别的可爱。就看一下它在这儿生活的样子，然后很可爱。你看它腿，它的腿就弓起来，就做好要逃跑的准备了，好吧？八道沟河是山泉汇聚而成的溪流，溪流中还盛产一种更为珍贵的冷水鱼——花膏红点龟。在国际市场上，这种冷水鱼能卖200多元一斤。八道沟的深处有一家冷水鱼养殖场，成功驯化出了世界上第一条花膏红点龟。我们决定前去探访。呵，真好看！它们是自然的，按照这个它们自己的特性，喜欢绕成圈圈，是吗？这种鱼有这种特性啊。日本的金钻，它跟那个周丰生是这家养殖基地的主人。他的养鱼池就建在八道沟狭长的山谷之中，正中央几个梯形小坝连接着30几个鱼池。周丰生说：“可别小看这些鱼池，里头全是用山泉水养殖的珍稀冷水鱼。那个高温呢不能超过20度它的生长的那个水温呢，最好是在那个10度到15度。我来感受一下，这个地方相对还比较牢固一点哈。好，哟，我们一过来，小鱼都走开了。好，看一下。呀，我觉得好冰啊！现在水温也就是能有12、3度吧。12、3度哈。鸭绿江纬度高，地势高，江水温度比较低，盛产冷水鱼。周丰生养了5种珍稀冷水鱼。其中一种折罗鱼是体量最大的，这就是那个泰门折罗，就是新疆喀纳斯湖的湖怪，真的大红鱼。它现在不停地用它的尾巴在扫我，赶紧把它放回去吧，我估计它可能在水里更自在一点。这个鱼在大水面长几百斤。这上面所有的泡沫，还有这鞋子上的鞋带都给弄开了，这都是刚才那条鱼给甩的，没见过力气这么大的鱼啊！除了折罗鱼，周丰生还养了细鳞鱼。他说，如果没有成功驯化花膏红点龟，这一切都不可能实现。我们当地呢叫花梨膏子哇，你看它那个牙，看见没有？你好，很可怕。花膏红点龟是鸭绿江最独特的冷水鱼，素有“冷水鱼之王”的美誉。来之前我们听说，这种鱼以肉质细嫩鲜美而出名，却没想到它还如此凶猛。这个驯化的成果呢，是我们吉林省的省部级的科技成果。是吗？也是填补国内空白的。就是养这种鱼，可以把它驯化成这样子，填补了国内空白。对，这是那个中国人第一个驯化的冷水鱼的养殖品种。真棒！你瞧，它还一直咬着，天哪！周丰生带我们来到了他的育苗场，希望我们通过花膏红点龟的鱼苗来了解这种珍贵的冷水鱼。我们是随着这个鱼群一点一点的往前挪的，但我发现他们好像永远都赶不上，永远都在我们的前边，就是因为我们俩说话的这个声音，或者是看见我们的影子过来了，所以他们就一直在躲。其实还是比较害怕人群哈，所以呢，我们永远都要往前面这样喂。你看，那边就有很多的鱼。周丰生告诉我们，野生的花膏红点龟数量逐年减少，一度濒临灭绝。自小在鸭绿江边长大的周丰生，在20世纪90年代萌生了人工驯化花膏红点龟的想法。
遮阴呀，那个放点那个石头呀，让它有隐藏的地方放点沙子。如何在鱼池中还原冷水鱼的野外生存环境，是他们要解决的一大难题。花膏红点龟对水质要求很高，于是他选择了近乎人迹罕至的八道沟深处建立渔场，引山泉水进鱼池，常年不断流淌的活水保证了水质与水温的恒定。那像您的渔场到了冬天肯定就不行了，都要结冰了，是不是？咱这个地方有这个得天独厚的条件，因为那个这个水呢都是涌泉水，那个它出来的时候，那个涌泉出来的时候，那个水温都在12、13度，它到冬天最冷的时候流到这吧也是零上，不结冰。通过向专家请教，12年的反复试验，渔场终于成功驯化了花膏红点龟，养殖基地的鱼苗远销到辽宁、四川等地，甚至被野生动物保护机构放归到天然河流中，以扩大这种珍稀鱼类的种群数量。随着人工养殖规模扩大，一些冷水鱼也搬上了百姓的餐桌。周丰生邀请我们品尝正宗的冷水鱼宴。周丰生的妻子秋霞还特意为我们做了一锅地道的东北乱炖。这个是玉米面做的吗？黄黄的哈。玉米面为什么会这么黏呀？那个掺了一层那个一点白面，用风搞玉米面不好吃。这么大一个饼。好。我得上一遍。我这样小小的可以吗？可以。可以这样贴着吗？对。那它会掉下去没关系吧？贴饼子是东北妇女的看家菜，有时也会用贴饼子来衡量一个家庭妇女的厨艺。制作时先用温水和开面，经过1天时间的发酵，玉米面变得酸酸甜甜，拿来贴饼子最合适不过。做好了一块盛出来，盛出来之后再吃。菜饭都有。这个是饭菜一锅出是东北的特色，既省时又生活，饭菜之间又互相吸收了各自的味道。上贴饼子，下炖菜，形象地说明了东北人这种传统的烹饪习惯。哇，一片金黄。用这个装啊？对。天哪！你看这个盆子，如果平时放家里面当洗脸盆，我都会嫌大耶，居然用它来盛这个，可以全放进去是吗？饼先垫在底下。好。哎呀，放手啊！真香，这边已经是烫烫的了。一阵忙碌过后，秋霞做出了生吃折螺、油焖金钻等4道菜。我们亲手做的贴饼子吃起来也别具风味。怎么样？很地道了。其实和面什么的都没有我的事儿，我就是把它给啪在上面了而已。啪的功夫还不错吧？与传统全鱼制作不同，鸭绿江畔的冷水鱼制作简单，且其在食材珍贵，每道菜都色香味俱全。不用去鳞，不用去，那个鳞特别细，所以叫细鳞鱼哈。可以带鳞就直接做吃。稍微咬一下的时候，可以感觉到，因为里面有一些声音，有稍微的这个细细的丝丝的那个声音，知道它是鳞哈。如果凭口感上真的吃不来，特别的嫩，特别的滑，很好吃哦。所以在所有的这个鱼当中，这一道菜是用清蒸的做法。对，清蒸比较好。就是因为它比较鲜嫩。对。像这样的一个天气，非常的秋意盎然，然后漫山遍野的红叶，可以吃到最新鲜的鱼，感受到你们在这儿生活，觉得特别美好，特别谢谢你们。这里有20米高红松树上的冒险，这里有森林地道美味烤松子，远方的家百集系列特别节目《江河万里行》第162集《鸭绿江森林中的长白》正在播出。离开八道沟，摄制组继续与鸭绿江相关的行程。长白县森林覆盖率高达92%，在吉林省位居前茅。我们来长白县采访的时候，正好是采松塔的季节。离开县城，我们来到位于13道沟的冷沟子林场。你
您说是要带我来找这个松果，是不是？可是我这样抬头根本就看不见松果在哪儿，就觉得跟我平时见到那些松树是一样的。你看，这个腰杆特别的笔直，然后呢，这些枝子呢分出去以后呢，一簇一簇的都是这个松针，但是松果在哪儿啊？这么高的树，我一颗都没看见。应该上面有，现在应该上面有。上面就是它那个松果都是长在树顶端是吗？集中长在那儿吗？对。那像这样一棵树的话，它能结多少松果？这个如果是母树林，50年左右母树林，上边现在如果是大树的话，一棵树上有个100左右。100什么？李西刚老人今年65岁，是冷沟子林场的老职工，从事木材生产工作40多年。老人对这片红松林了如指掌，他带我们找到了几个采塔人。哎，您二位好，这是呀，这个就是松果吗？是。哇，好大一个！这个是刚刚从那个不能动啊，不能动。有油，戴手。哦，这个上面有油啊！呀，拿松果都要专门戴手套是吗？那我们平时在那个树林当中捡的那种松果呢，油挥发了吗？是。哦，哎，第一次看见这么新鲜的松果哈，这是你们刚刚打下来的吗？是。哇呀，好沉。长得是这个样子。哦，我现在明白为什么大爷要给我戴手套了。我这样拿着它都是黏黏的呀。你看这个地方，我扒开的时候看见了吗？就像糖浆一样，其实都是松油。扒开了以后，看见这个绿色下面是哦，这个里面就是松子儿是吗？每一瓣里面就藏着一个吗？2到3个。2到3个。松子是红松的果实，经济价值很高，1斤能卖30-40元。在人们眼里，松子是宝贵的营养品。为它冒险很值得。这个是什么工具啊？这是你们的鞋套是吗？不是，脚大了，打的。脚大了，脚大了。脚大了，是，哎，是上树用的。哦，来看看这个东西比较奇怪。我知道这个是符合大腿的形状，这是符合鞋底儿的，但是奇怪就奇怪在它旁边还有这样一个特别锐利的，你看已经磨得锃亮锃亮的，这个东西是干嘛的呢？扎树的。哦，它就有点像冰镐一样，是不是？对。这样，那你每走一步，它就扎在那个树上。是。会破坏这个树吗？不会，不会哈。哦。51岁的张继庆是抚松人，因为长时间在红松树上劳动，他的脸贴上了黑黑的松油。他说，脚扎子起固定防滑的作用，是打松塔必备的工具。这个头是有一个这样简易的弯钩，对，就是来挂松果的。挂松果，上树时候挂腰带，挂上上树的来上钩子的。我觉得呀，毫不夸张的说，这根杆如果要立起来的话，就好像感觉都有这个树的1半高了。这么长一根杆，然后他们怎么拿着，同时还要上树，想象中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一个过程，而且这个杆还特重。来，给您。这片红松林树龄长达50多年，树高20多米。我们很好奇，张继庆怎样把又长又沉的钩子带上树？我明白了，师傅上去的时候他是拿这个呀，把这个钩挂在绳子上，这样就不用拿手去拿这个杆了，是吗？把手腾出来了。好，上了啊！好，小心啊！好的。您慢点儿。真快！我原来以为它要垂直那个树爬呢，原来就这样爬。它其实那个下面就是有个稳固的作用，是吗？瞧这个杆上去了，小心一点。您看到果子了吗？每年呢，抓到底儿能看到。哇！松塔长在树冠上，采摘难度很大，而且只能依靠人工作业，机械无法替代。51岁的张继庆身手矫健，越爬越高。看着摇晃的树梢，我们心里都为他捏了一把汗。茂密的那个树枝挡住了他的路，但是他也没有破坏那些树枝，就是沿着那些树枝一步一步往上爬。所以可以想象他身上为什么蹭了那么多的松油，因为都是旁边那些松针啊，还有松树枝上面的一些松油蹭在身上的。
看见果子了吗，师傅？看见果子了吗？看到了。看到了。张继庆爬到树冠，远远望去，他一动手，树梢就开始晃动。我们都有点担心，20多米高的松树能不能承受住它的体重。我知道为什么他们一直要让我们躲开了。松果呢，下来的时候，有的时候沿着那个树枝，就像坐滑滑梯一样，它从四面八方这样滑下来的。所以这个师傅在上面一直嘱咐我们要远一点，远一点。他现在这已经是打了第3棵树了，爬一棵树上面可以打3、4棵树。红松浑身都是宝，树皮、树根可以制成纤维板，根可以提炼10多种工业用油，而它的树干抗压力强。是极为优质的木材。由于国家禁止了红松砍伐，松子成为了当地人的一大经济来源。那几个顶端的时候，那个师傅他就抱着那棵树枝，顶端有好些个果子，他就直接用手把它给弄下来哈。在本棵树上都用不着那个杆儿，杆儿是够远处的。啊，我在这个林子的边缘才可以清楚地看到松果结在树梢头是个什么样子。你看，都砸了一个到面前来了。松枝很脆，小臂粗细的枝干，人踩上去稍一用力就会折断。李锡刚告诉我们，树顶采果是大松塔最危险的环节。现在承载了那么多的这个松果之外，还要再站一个人，会危险吗？危险是有，但是他们都是干很多年了，这是对这个安全呢各方面都是保障的。是不是风大的时候不能踩啊？不行啊，就是。打松塔就怕遇到风，因为树高，有一点风，树枝就晃得厉害，人在上面抱不住树，就可能掉下来。天气突变，雷声轰鸣，张继庆立刻下树。凭着20多年安全踩松塔的经验，他知道怎样应对突发状况。难得遇到老师傅，记者也想体验一下这特殊的爬树技能。像你们在这个上面工作，一天要工作多长时间？几个小时？一天得10多个小时啊。10多个小时啊？就这个脚一直绑得这么紧啊？对。除了中午吃饭的时候，就这样。那不会不活血吗？没事。哦，因为我真是感觉师傅给我绑得特紧。不仅有危险啊。爬树看似简单，其实很有讲究，必须把脚扎子牢牢捆在膝盖和踝关节上。张继庆说，这么做是为了让腿适应红松笔直的树干，减少身体压力。这里是捆住树干的，让我的身体不脱离树干。那当我的脚2只脚如果要是踩在这个树上的时候呢，它就可以起到一个3个点固定在这个树上的一个作用啊。这样踩是吗？对，小迈步。上树时，哎，我怎么觉得脚着不着呢？老你看它会别开。那一个，你第一脚呢，踩野的。什么？哎，对。这样。哎，对。哎呀，着不了力呀。我也学一下。想要学会爬树，正确使用脚扎子是关键。把身体重心挪这边。挪不了。一次那个少护一下树，得现在拔不出来了。用脚夹子爬树相对安全，侧面的钉会和树形成角度。张继庆说，爬树时越放松越安全。很多新手害怕掉下来，会紧紧抱住树，那样反而容易往下滑。斜起来，对。比走在那个棉花团上面还没有力气，完全是悬空的。它其实是要靠那个整个脚掌都没法用上力气，它是要靠脚内侧的，就是那一点点的像钉子一样的东西给挂在这个树皮上。李锡刚不停提醒记者赶紧下来，再往上爬实在太危险。有过来的像我这样第一次爬的人吗？没有，没有哈。你属于行的了。哎呀，表现还行是吗？其实我真的是完全是师傅他们在下面帮我，就这么一会儿，你看这身上就已经蹭脏了，然后
可以说我现在感觉胳膊腿儿全都酸了。想象他们在上面一天10几个小时哈，而且他们打的速度还那么快，就意味着要爬很多很多棵树，真的会非常的辛苦，真了不起。松塔3年一小收，5年一大收，采塔辛苦。张继庆和赵恒波有时会拿松子犒劳自己。烧吧。啊，就这样烧就行了。是放在里面吗？放里边。他们烹制松子的方法比较特别，直接用柴火烤，烤熟就可以吃。你想想，在过去哈，那些护林人就守着这样一个小棚，你听这声音，现在下起了雨，其实周围真的是寒气逼人，但是可以守着这么一团火，然后里面烧着这种松果，时不时有香味飘出来，是不是很温暖，很有希望呢？我现在就满怀希望着等着这个松果。松塔彻底烧焦后，里面的松子也就熟了。热情的张继庆一颗一颗的为我们剥出果仁。这一捧今天要特别留给牙口不好的2个，一个是我，还一个是大爷。来，给您。哎，谢谢。我们都要谢谢师傅给我们砸的，然后特别奢侈的，一把把给塞在嘴里面去。太好吃了！好多松子一颗进到嘴巴里面就满口留香，现在我觉得我浑身上下都畅通了那个香气，太好吃了。东北地区的长白山脉是中国红松主产区之一。每年9月到10月，和张继庆一样的采塔人利用农闲时间上山帮人打松塔，按1颗松塔5毛钱的价格算，1个月下来，他们通常有1万多元的收入。所以我们今天看见您2位这脸上粘的，不是说今天打粘的，是很多天积累下来。对，那回去以后洗得干净吗？洗干净了。是吗？用面碱和柴油。洗衣粉就能洗掉哦，这边就麻烦，就不洗了，光洗手就行了。那每次您这个一身松油，然后哪都是黑黑的，回去以后家人心不心疼啊？心疼，心疼啊！就看你们好像沾的松油多，就知道你们在外面有多累。对，当然也是带着收获回去的。借江漂流，听老把头讲述鸭绿江的风云岁月。远方的家百集系列特别节目《江河万里行》第162集，鸭绿江，森林中的长白正在播出。我们继续向着13道沟森林深处走去。除了打松塔，这时也是采蘑菇的季节。这么大一朵，哎，这又是一种新的小黄蘑。小黄蘑也能吃是吗？特好吃这个。你看这种蘑菇哈，它这个侧面特别有意思，像那个特像大海绵，它不像有些蘑菇这个小孔状的。长白山火山灰肥沃，而且鸭绿江水量丰沛，得天独厚的自然环境让这片森林生机勃勃，植物种类丰富，光是野生蘑菇就有10多种。您见这个见得多吗？多。好吃吗？好吃。好吃啊！它闻起来一点味儿都没有哈。我觉得不管走过多少地方，每到了一片新的土地上，它总有一些吸引你的崭新的东西。像这个蘑菇，大爷可能对于他们来说是家常便饭，经常吃到，可是我是第一次见到，真的很新鲜。打开以后，你看，特像抹了厚厚一层奶油的巧克力饼干。长白山有着丰富的森林资源，曾经是优质木材的主产区之一。我们的向导李锡刚就是这一地区最有名望的木把头之一。所谓木把头，是指伐木工人的领头人。蹲一下。讲这个吧。好。这个发根还得降到0公分。0公分是个啥概念？这是搁这上长起来以后，像这个。这个坡度到这儿了。0公分在这儿。就是说几乎是贴着地面的是吗？为什么要这样？是提高它木材利用率。对。必须降到0公分以下。
满族视长白山为龙兴之地，从清康熙年间开始，对长白山实行封禁，直到1875年解禁。从那时起，人们开始到山里进行森林采伐，于是出现了木把行业。木把头放树前要看树的根部，查看一下有没有凿糠，俗称叫山。然后，木把在树上划出一个豁口，凭借树的响声就能判断出它的导向，最后嘹亮的喊山：“顺山倒！”他们就听见没有？山没有回音。就是靠这个回音。知道了。听李希刚说，采伐还要看季节，9月到第2年的3月是采伐黄金期，这几个月树木处于休眠状态，树体内大量营养物质通过酶的作用储藏起来，砍伐下来的木头材质好，干燥后不易变形。每到冬季是伐木工人最辛苦的季节，他们需要连续几个月待在森林中，不间断地进行伐木作业。对累的时候，我们叫土话，我们木板的土话说，累趴蛋了。累趴了以后，这个陈彦准说，告诉伙房，给他们4人做病号饭。病号饭。病号饭，一顿一个人1斤2两面的面条。咱大保险盆子，一个人大保险盆，汤的喝上了，喝完了啥事不灵，干不了，啥也干不了。差不多休养了能有20多天吧，将近1个月。每天都每顿吃1斤多吗？1斤2两面的面条。每顿。您这一顿吃了我2天的口粮，真的。李希刚作为伐木能手，被评为全国劳动模范。随着时代发展，为了保护自然资源，20世纪末，中国开始实施天然林保护工程，严格控制天然林的采伐。像李希刚一样的老一辈林业工人，面临着工作与精神上的双重转型。真的有一天让您不伐木了，停下来了，那个时候是什么感受？很伤感。伤感在哪儿呢？怎么说呢？想想那时候，看看现在。现在讲，我们那时候就是罪人。也不是，其实也不是，因为每个时期可能都会有一定的产物，职业也是这样的，我觉得您应该是对祖国建设有非常大贡献的老前辈，那意识到砍伐多了，立刻来补救去种树，我觉得，现在就是种树，是种树、管树，所以种树的时候您也有所付出，海为上嘿呀嘿呀啦啦嘿，前走。从伐木到种树，这些老一辈的林业工人把自己的一生都奉献给了这片森林。时至今日，李希刚和工友们聚会时，仍然会唱起伐木号子，回忆过去的生活。也就这么个真棒我们都觉得这不仅仅只是作为一首歌那样去欣赏，其实可能您不相信，但是我听您唱那个号子过程中，可以听得到那个卖劲儿的那个过程。是，很多时候您那个断点很奇怪，就好像觉得哎，怎么唱着噎住了那个感觉，其实在使劲儿，是不是？那就是你们使劲儿。李希刚说，当年他冬季要伐木，待到春季江水解冻，他还要在江面上放木牌。我们与李希刚一起返回江边，体验鸭绿江漂流，借此了解老人放牌的工作。它这个国界线是以这个河中间为一条国界线，万一要飘过去的有关系吗？有关系，那指定有关系。那怎么办呢？这个我们就说，你问问这个老爷子吧，先。这个他是老放牌的，他走这个路线是。对于这个龚师傅来说，李大爷还是前辈哈。对，老前辈。李希刚过去在鸭绿江上放木牌。从长白县到临江的300多公里水路，他走过上百次。20世纪90年代末，随着陆路交通发展，中国不再使用放木牌的方式运输木材。不过，在对岸的朝鲜，木牌却一直使用到今天。画面中所看到的，是我们在来时的路上拍摄到的朝鲜放木牌的情景。
4米的、3米的房子，直接在山上就做成房。完了以后，是一个立体的吗？哦，立体的一个方啊，4方大方。完了以后，把这个房两头打这么粗的洞，穿上那个花木杆，完了以后2节、3节，顶多3节，完了就是一张牌。那个这个现在压力的水放不了那个。浅了，那就等，这一年就在江边等，多的是水大了，涨水了，下雨了，涨水了，可以往那。啊，是这样，就是说一直放到丹东。哦，一直放到。果然像李锡刚老人所说，木牌约有70、80米长，牌上装了驼棒，掌握方向。一张牌上最少有2人。我们的向导李锡刚是放木牌的好手，他曾经创造过1人同时放3张木牌的记录。现在呢，这条路对于您来说特别熟悉了。您走在这条路上什么感受？感到也第一挺稀奇。稀奇吗？稀奇在哪儿呢？因为这是木筏子，这是这个筏子。对，这条水路上漂过很多次了，但是坐这种交通工具第一次啊。呵，那您可以享受一下，你看这多可爱哈，都是充气的。我看您也不穿一个救生衣什么的，无所谓的。我们在鸭绿江上，不用没穿过救生衣，无所谓的。这就是您的游泳池是吗？一到水上，原先有点拘谨的李锡刚立刻变得放松，言谈举止之间有股豪气，仿佛回忆起当年在江上放牌的岁月。听划船的龚师傅介绍，这一段漂流全长10多公里。这个水面的浪花特别的大，整个那个薄薄的底呢起伏不平，就特别像越野车开在那个凹凸不平的山路上一样哈，都有颠簸感。师傅，这一段算比较险的滩吗？这不算险，还不算险啊？那这里水深大概有多少？这条水深都不算，也就是半米左右。半米啊？那为什么这一段啊，它那个会这么大的浪呢？高度还低。再有里头有礁石啊，打成那花。两岸风景变化，颜色丰富的五华山格外美丽，伴着清澈江水，勾画出一幅秀美的山水长卷。李锡刚提醒我们，险峻的江段还在后头。再往下走，这就再往下走，这就我们放牌人叫门槛子啊。就是过去的牌都拢在那个山喇子了吗？山口那个，那叫鹰嘴喇子。那时候的牌都拢在那儿。下边这是门槛子，大门槛子、二门槛子、满天星，黑驴子、金蓝靛，到新房子拢牌，有专不是说所有人都能干这个工作的，有专门师傅在这就放这一段。放这一段，其实有多远呢？有5公里多这。放一趟1块元宝。很高的薪酬了。那是1块元宝吗？那时候金元宝吗？就是在这个300多公里的水路上，他们只放5公里，但是可以拿到1块。这5公里特别险的。是。鸭绿江上游多峡谷险滩，水流湍急，我们无法想象几十米长的木牌怎样穿过。鸭绿江水变化莫测，放牌最头疼木牌搁浅，一旦出现问题，就得用好几天时间把大牌分解成小牌，用小船迁到下游重新组合。所以新手要先跟师傅走上2年水路，记清楚每一处地形后，才可以独自放牌。哇，这还是挺紧张的，这都赶得上平时的那些，就是在山涧里的漂流了。水好大呀！看那边，皮筏顺流而下，平缓的江面变得湍急。其实，哇，真的，我觉得坐这上面还是微微有点害怕的。没事的，你往里大爷你怕啥？好。鸭绿江上风来浪去里，让李锡刚练就了一身本领。江上的日子早已远去，但我们能够感觉到老人对这片山水的深厚感情。他记忆中的森林与河流，就像一本书，记录着鸭绿江畔过往的岁月。我是吉林省长白县人，我的名字叫李锡刚。我的愿望是，
我们的家乡越来越好，我们的长白山越来越好，我们的森林越来越好，越来越茂密。远方的家江河万里行摄制组来到位于鸭绿江中游的临江市，跋山涉水，15公里水陆兼程，寻鸭绿江畔纯净水源。长白山下，与梅花鹿亲密接触，拜访老兵，听鸭绿江故事，走鸭绿江大桥，赏两岸风光。远方的家百集系列特别节目《江河万里行》第163集《鸭绿江》，唯有源头活水来，敬请期待。